你们大家各位好。今天时间现在是2025年2月24号，礼拜一，星期一晚上快12点，对，快2025年的2月25号，礼拜二，星期二的凌晨。那个今天光哥现在才录我的光哥前面短视频影片，就昨天在那个台北市万华区安卡夜市，那个也是哦，就是台北市的中正万华区的市议员徐立信议员他进议员，他主办的那个就是9宫格，就是你去消费，可以跟他兑换那个500块的消费券、振兴券。结束了有提到说，今天就是之前因为感冒没看好，累积到今天刚去看完那个就是好家在啊，老天保佑，光哥就后来最怕得到癌症，跟柯爸陈发老爸一样，淋巴癌，这个不是，还有是那个就是扁桃腺发炎，跟感冒关系，所以说有一块这种的后来有赶快也请医生在打点滴，不是打点滴，打1针还有就是在开药，还有就是也抽痰，还有我的那个鼻子里面鼻塞，有那个鼻涕也抽出来，到那个晚下午，还有回去到新北市树林区，之前光哥有提到的，我的光哥铁臂直播团队的那个干部幕僚的大雄介绍的那个魔术版的师傅表现师，去给他看，他看了就说他脚不用再包，他说完全恢复了，已经左右2脚恢复跟你们一般正常人一样了，而且是不像以前，因为左脚是肿得很厉害，那个时候因为是那个肌腱炎右脚刚好去看到中间快结束也起来了，就还算轻微同时之前我光哥铁臂直播频道还有短视频影片应该有看到，就是左右2脚就有擦那个药膏，还有那个绷带，现在就完全恢复到我们正常人的腿那样的细，那个不用再那个回去做那个贴药膏，继续再绷那个绷带只是说他是有提出那个就是吃药这样子以后就可以说那个，但是让我脚可以不会淤青或淤血，也是保健，对就这样，谢谢感恩大家。